些年来曾经多次跌落地牢，仍然等待。这些年来和抑郁与狂躁对话，依然忍耐，为了要抱你抱到最后，用我的体恤体谅补救，得到是你无情冷笑松开我手。只不知你在滥用我的恻隐，当我越来越沉迷像毒瘾。外界很多传闻说你有数段孽缘藏在我附近，最终只恐怕侮辱我的身份。蒙着耳朵双手不准抖震，很快便忘记了，难堪都不要紧。